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今天怎么没有开灯？不会吧，还上锁呢。果然是我的好妈妈。听我说，谢谢。算了算了，还是吃泡面吧。倒入热水，看起来还是挺香的。先浅浅尝一口吧。哎呦，不错哦。不行不行，根本没吃饱。我就不信，我一把一把开，马上超市都是我的。烦恼进入我的耳朵里，摇摇头，把烦恼摇出来。老妈不在家，光明正大吃零食，好开心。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这是这个。等会儿我不吃。你敢不吃，反了你了。我来看看怎么个事，这又是什么了？这是八爪鱼吗？为什么八爪鱼这么多腿啊？谁能告诉我？赶紧去小卖铺拿点好吃的，先来简简单单烤一个脆皮炸鸡吧。最近突然喜欢吃黏糊糊的炸酱面，搅和搅和，这也太香了吧！你们快说几点刷到我的？好久都没有吃炸鸡了，真都好香啊！裹上甜辣酱，真都很哇塞啊！鲜嫩多汁，一口爆汁，哇塞！再来吃点炸酱面，就喜欢这种酱酱香的味，黏糊糊的超级入味，眼角不自觉泛起了泪花，真都超级绝，你们一定要去试一下，根本停不下来。啊，真香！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吃了，先吃这个。等会儿。我不吃，你敢不吃，反了你了。这又是什么奇奇怪怪的面条啊？这颜色怎么看着让人难以下咽呢？你们说这是什么面啊？赶紧去小卖铺拿点好吃的。起锅烧油，今天简简单单吃一个爆炸火鸡面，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我看有没有人爱吃猪大肠呢？已经开始分泌口水了。你们最近有什么可以推荐的电视剧吗？隔着屏幕就已经很香味了。你们快说几点刷到我的？哇，这好香啊！先来吃一个猪大肠开开胃，屏幕都已经闻到臭味了，哈哈哈！真多超级拉丝，可以拉到一米八，外皮烤得焦焦的、脆脆的，而且超级入味，椒麻味的很过瘾。高配版爆辣火鸡面看着也太香了吧，那葵花锅吸满了汤汁，双倍辣这也太满足了吧，里面的鸡块外皮是焦脆的，裹满火鸡面之绝啦。鸡是不咸辣，但是面超级辣，不过要的就是它这个辣的感觉，肉香超级浓郁，鸡肉特别的嫩。啊，真香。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先吃这个。等会儿我不吃。你敢不吃，反了你了。这是什么了？感觉有点像彩色蜡烛，里面居然还有果酱，这到底能不能吃啊？赶紧去小卖铺拿点好吃的。起锅烧油，先来炸一个薯条。今天天气好热，你们都穿上小短裙了没有？再来烤一个烤鸡吃吃吧。你们最近有没有好看的电视剧推荐一下的啊？放入小料进去搅和搅和。你们快说，你刷到我的。先来个大鸡腿七七吧，鲜嫩多汁，外皮非常酥脆，蘸上我爱吃的番茄酱。到底谁吃炸鸡不爱番茄酱啊？真都超级嫩，汁水超级多，酥酥脆脆的，谁懂大口吃肉的快乐？你们喜欢吃鸡的哪一个部位？炸鸡配薯条，快乐加倍。哇塞！手抓粉皮子，你们吃过没有？每块面皮都裹着辣椒油，真都好香啊 ！QQ 弹弹的很劲道，这也太满足了吧！啊，真香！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别吃了，就吃这个。等会儿我不吃，你敢不吃，反了你了！老妈又在搞什么名堂啊？这个怎么一坨一坨的？先来尝一口，吃起来一股屎味，而且又一点带不动。赶紧去小卖铺拿点好吃的。好久没有吃淀粉肠了，今天来做一个吃吃吧。话不多说，准备开干。再来煮两包面，你们平时都喜欢吃什么面啊？今天就浅试一下榴莲味的面吧，隔着屏幕闻到味了。再来煮一个炸酱面味的，这个香味也太香了吧。哇塞！今天就简简单单做一个春卷酱多多面吧，春卷皮真的是卷万物，万物皆可卷。你们快说说还有什么可以卷。再来烤一个淀粉肠吧，你们快说，今天刷到我的还得是我们的淀粉肠，这个实在是太香了。淀粉肠我只喜欢吃淀粉，但凡带一点肉的我都不爱。你们喜欢吃纯肉的还是淀粉的？再来吃一个卷炸酱面吧，磨叽叽的里面的芝士真的超级爱，第一次吃这个榴莲味的，很特别的感觉，你们可以去试试，味道让人无法想象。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先吃这个。等会儿我不吃。你敢不吃，反了你了。
我的直觉来看，这饺子肯定有问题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出意外了，怎么是辣椒啊？怎么还有香菜呀、啊？怎么还有？哎，不对，你们猜猜，我知道了多少？赶紧去小卖铺拿点好吃的。看见评论区好多宝子说好久没有吃火，这不就来了吗？今天是肉局，怎么能少得了炸鸡腿呢？起锅烧水，倒入火锅底料，再来调一个好吃的蘸料，搅和搅和，放入小配菜。哇，这也太香了！这个菜说几点刷到我的？第一，新年粉丝吃快张嘴，谁懂这种大口大口吃毛肚的快乐？满满的都是快乐啊！鲜香麻辣香飞了，到底谁在减啊？都给我吃起来，超级入味，很辣很过瘾，鸡爪一秒就脱骨了，煮的超级软烂，一拧就化，给我香浓不辣。哇，去我的炸鸡腿也好了，隔着屏幕就已经闻到香味了，外皮超级酥脆，一咬就爆汁，大口吃鸡腿的感觉好爽啊！你们晚饭吃了没有？我心炫上了，啊，真香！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不吃，你们别吃了，就吃这个。不要，我不吃，你敢不吃？反了你了！今天怎么又吃馒头？这苦日子怎么还不结束？这里面怎么还有一点点肉？就一点啊，这也太惨了吧！赶紧去小卖铺拿点好吃的，好久没有吃大汉堡了，好馋啊！先来煎一个牛排吧，煎至两面焦黄，哇塞，真的好香！把爱吃的菜都放上去，再来下一个流质宽粉吃吃吧，隔着屏幕已经感觉到香味了。你们快说几点刷到我的？满满的麻酱香味，超级浓郁，超级弹牙，期待已久的汉堡来了，口感好丰富啊，里面的牛肉超级鲜嫩，无法形容，你们吃到了会是什么表情？实在是太满足了，真香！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没饭吃了，就吃这个。等会儿，我不吃。你敢不吃？反了你了！这怎么长得有点像？这到底能不能吃啊？长得好难吃啊！尝一口，不仅难看，而且难吃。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好久都没有吃炸鸡了。再来吃一个火鸡面，真的好久都有没有吃了。你们吃火鸡面一般能放几包辣酱？我就是那个不能吃辣的人。我的炸鸡也好了，这也太香了，隔着屏幕都闻到香味了。你们快说，今天吃到我的，先来一个披萨垫垫肚子吧，好多芝士，奶香奶香的，软乎乎的，里面还有多鸡肉，真都好香呀，居然还会拉丝芝士的力量，实在是太香辣，我可馋这个炸鸡好久了。芝士加甜辣酱双倍快乐，谁懂？裹满酱汁的炸鸡谁不爱啊？酥脆爆汁，一口一个。你们喜欢吃甜一点还是咸一点？哇，就这个芝士粉好浓郁，咸香咸香的，太幸福了吧！最后再来吃点火鸡面吧，我看是谁流口水了，又辣又过瘾，舌头都在冒烟，实在是太香了，啊，真香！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吃了，就吃这个。等会儿我不吃，你敢不吃？反了你了！这又是什么稀奇古怪的东西啊？这怎么好像有点像毛毛虫啊？这个东西到底能不能吃啊？真的有点吓人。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？先来煎一个82年的小鸡蛋，煎至金黄，再来煎几个灵魂小配菜，挤上虾滑滑滑，抖搂抖搂，下油锅洗澡澡，煎至两面焦黄就可以捞出，挤上爱吃的酱，再来做一个番茄火腿盖浇饭，淋上灵魂小料汁，加上我们准备好的小配菜，撒上小葱花，先来一口炸好的虾滑，谁懂这一口的含金量？你们快说几点刷到我的？刷到几点就是饭点，真的是太香了，这个午餐肉真的是巨香，你们一定要去试试。再来一口番茄饭，这一口你们自己想象一下，这得多香啊！而且加了每一个蛋黄都是流心的，实在是太满足了。啊，真香！家里开小卖铺是什么体验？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就吃这个。等会儿我不吃，你敢不吃？反了！这又是什么稀奇古怪的东西？怎么感觉看起来好像小葡萄，慢慢吃起来红血。肚子好饿，起床觅食。今天就简简单单做一个炸酱面吧，真的好久都没有吃过炸酱面了。再来打一个82年的笨鸡蛋，再来煮一。个甜辣年糕，倒点82年的水，放上小甜酱，搅和搅和。快说几点刷到我的？刷到几点就是饭点。做七季的年糕，一口一个不吱声，搭配上甜甜的辣酱，这很难不爱上。再放上小肉末，挖去先来尝尝炸酱面，你们懂不懂？一口的含金量，实在是太满足了。嗦上一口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哇塞！再来吃一口蜜汁鸡排，焦香焦香的，外皮酥脆，而且一口就爆汁，鸡肉都是一丝一丝的，炸酱面包裹着蜜汁鸡块，真都太香了。啊，真香！33岁。不谈恋爱不结婚会怎么样？快滚快快快，来，有急事要去穷鬼哈哈购物中心。今天小 Red 抒发的窝囊废到了，买他的100元巨款的零食，体验一把花钱不看价格的生活，毕生数学全用上了。
不多不少，刚好100，哈哈。哎，还没买完，还要再去囤点帝王开心水。回来喽！当当当当，大声介绍俺在 Seafood 市场300块淘的美丽柜子，俺在茫茫破烂中一眼相中，放在俺 PG 皇宫就是千里马钻进伯乐家。看图平平无奇，食物眼都闪花，除了俺平时爱吃的，俺还准备了好多罐罐糖果，光是摆在中间就嘿好看哦。天雷地虎放的条条包包块块饮品，也终于有了属于自己的单身公寓。妈呀，还能装，容量真的大到吓人。鞋里俺还装了挂袜子的小滑轨，用来刷小包包临时八药太适合，俺聪明嘛。中间的区域俺还自己动手改造了一下，安了个轨道插座，结样俺就同时拥有了一个简易水吧台，在家就能逛超市的幸福感谁懂啊。俺以后在节里打点泥巴呀，喝个水呀，就更方便了。辣妹厨房时间到，今天节目开心，在家小酌两杯。姐妹们记得八要在 emo 的时候喝酒熬，酒是情绪放大器，烦的时候越喝越烦，保护好自己的能量。Also, 下酒啊，八一定要很辣的菜，像葱椒鱿鱼、蒜蓉鸡、围虾节种味道很长的菜，你或你熬。搞酒搞酒，第一杯苹果 highball， 威士忌加苹果汁加苏打水加苹果干。第二杯百香果蒙汗药，要拍醒才能上班熬。别看对对看了都要叫大哥，简单的配方，极致的口感。再来个酒鬼版菠萝化梅冰，菠萝化梅冰的做法不变，加一整瓶梅子酒，想想酒靠必摇，开饭了开饭了，姐妹们快把车停回去，扫个单车来 PG 皇宫喝酒啊。先来个开贺仪式，祝刷到这条视频的姐妹们都发大财。 Imam 了个 Basang， 俺结个手艺吧去开个馆子真是浪费了。牛肉香辣爽滑，鱿鱼鲜鲜脆脆，鸡尾虾结个蒜味啊，香到十只牙膏都刷不掉。嘶哈嘶哈蹲蹲蹲，一个人在家小酌也太开心了吧。哎，没炫主食有点吃不饱啊，澡堂子蹦迪去了。 Pink Pop 的女孩是真的发挥 emo 啊。俺的脸蛋子又开始过敏了，真的服，痒还不能抠，一抠一大坨包。上回是哪个姐妹安利俺看快乐再出发的，俺在床上笑得发抖，螨虫都震死了几百只，你必须负责啊。去皱的面霜眼霜全白涂了。俺睡觉去哦。